大家好，我是买房喵哥。有朋友问喵哥，现在买车的话，如果买韩系车的话，那就不如买国产车了。这几年呢，国产的确实是越做越好了，像这个啊长城的哈弗系列，基本上销量一直都不错。但是呢，啊这几年的韩系车反倒是这个销量急剧下降。但是作为这个我自己这台车子呢，我现在是用了7年多了，将近8年，所以我也谈一谈我自己的一些这个看法，就是是不是现在我们国产车已经全面超越了这个韩系车，买韩系车真就不如买国产车呢？我也给大家讲一讲我的一些看法。首先呢，在对比之前，我们必须先明确的一个问题，韩系车它的整个造车的技术以及对于全产业链的把控，确实是目前国产车基本上还是不能跟它比的。目前在咱们国内销售的韩系车主要就是现代和起亚了，以前的一些像双龙啊这些小品牌基本上都这个不销售了。如果说从整个造车能力以及造车的实力来说呢，现代起亚集团放在全世界来看，它的造车能力就目前咱们的国产车基本上要跟它比的话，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人家确实走得比咱们快，做得比咱们好，产业链做得比咱们这个更全一些。虽然说韩系车在造车能力方面的这个实力确实不容小觑，而且呢在全世界的销量来说还是相当可观的，但是呢这些年在咱们国家的销量可以说是断崖式下降。尤其是起亚从一个大众品牌玩着玩着都快玩成这个小众品牌了，很多这个 4S 店都已经跟现在的合并，或者说这些四 S 店直接就这个关闭了。那么为什么在咱们国家韩系车的销量会跟全世界的销量形成明显的反差呢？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前些年韩国这个事情确实伤害了我们的感情。第二点呢，韩系进来之后，跟国产的北汽和这个东风合资，北汽合资的现代跟东风合资的是起亚，在合资这个层面上呢，确确实实凸显出的诚意不够，尤其是在国外市场投放的一些好的技术以及新的技术，甚至一些更好的车型，在国内基本上就显得很小气，不太愿意像国外一样全盘的这个拿出来。所以呢这种做法也让我们慢慢的发现它没那么厚道。第三一个呢，就是在品牌影响力方面，本来韩系车比日系车德系车呢就是要低一些的，现在呢在遇到了咱们国产车整个全线以及这个崛起，尤其是这个现在这个国产车的价格呢啊，拉得越来越低。虽然说在之前国产车没有崛起的时候，韩系车的价格相比于德系相比于日系呢，它是要稍微便宜一点点的，也就是说既有相对比较漂亮的这个外壳，再加上呢它有这个日系的相对节油耐用的一些特征，而且呢它的价格比日系要稍微低一点点。这个时候呢在这一个段又没有国产车跟它抢市场，自然它的销量就蹭蹭往上涨了。但是这几年由于外部的原因，再加上自身对市场的诚意没那么好，尤其是国产的这个崛起挤压了韩系车十几万区间这部分的市场，所以呢导致韩系车的销量自然就下来了。虽然说销量下来了，但是在技术上面，尤其是在这个三大件上，发动机、变速箱和底盘技术上面啊，韩系车的这个实力确实还是摆在那的。国产车除了这几个一线的大厂可能在当线技术上面能够跟韩系车直接抗衡之外，综合实力上面比人家还是有差距的，这一点必须要承认和认可。只不过是说韩系车虽然说综合实力摆在那里，但是电子配置方面、售价方面，在我们消费者很多能够直接感知的一些舒适性配置方面，同样的价格比起国产车来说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甚至有些东西呢差距还不小。所以呢我们老百姓在买车的时候，比如说我19万的区间我去买一台国产车，我什么科技配置我全都给上齐了，什么舒适性配置它都给我堆满了，我再一看这个价格去买韩系车的话，我只能买一个带版的，我肯定觉得不如买一个国产车。毕竟呢很多朋友买车的时候不会说考虑这台车我买的时候我开一辈子，绝大多数朋友可能这个换车周期可能就是6年左右呢，对于现在就是国产车也好韩系车也好，他们之间你在用车上面并不会有很明显的体验和差别，因为6年左右基本上出问题的概率还是比较低的。除非说国产车买那种上线小品牌，它本身造车技术就很差，买的都是别人家的零件回来堆砌的，那种出问题的概率会高一点，不然的话基本上他们的感知并不会有太多的明显。但是同样的，如果说你时间长一点，你用车超过6年，到了这个7年8年，这个时候你再来看，你就会发现前些年就是像我当时这个13年买的这款车，那个时候呢这个韩系车的稳定性它的可靠性比起前些年的这个国产车来说，它确实会相对是要好一些的。尤其是在变速箱这块，由于前些年我们这个国产车自己的变速箱是很不成熟的，所以说基本上都是买来的借别人的变速箱来用，但在韩系车呢在变速箱这块它是自己能够做，而且呢相对
做的还是比较稳定的。虽然说在造车实力以及整车质量方面，可能韩系车比起国产来说还是有这个落位的优势，但是呢，结合到后续的用车的实际，尤其是维保方面，因为韩系车现在目前它这个销量下滑的太厉害，会不会出现品牌退市，或者说直接这个不在咱们这边销售了，或者说你们当地的4S店倒闭了这种情况？所以结合这些因素来看呢，大家如果说在国产这个韩系车之间纠结的话，那么你一定要考虑到后续的这个维保这些问题。如果说担心这样的问题的话，建议大家呢也可以考虑一下国产车，毕竟国产车像目前这种一线的这个主力品牌，它的处境比现在这个韩系车还是要好很多，而且呢生命力应该是会更强一些的。好了，以上呢就是喵哥从自己的这个用车实际啊给大家这个说的很实在的话。虽然说我这台车子7年了也没有出过质量上的这个问题，而且呢质保时间也给的比较长，但是呢我还是基于以后的发展形势给大家提出相对中肯的建议。如果你也赞同喵哥的观点，给喵哥点个赞，给个关注，谢谢大家。